为了点头不倒娃。五彩多福的卖相、萌萌的表情以及清脆的铃铃声，让它不再只是单纯的玩具，还可以是精美的工艺品。5种鲜艳的颜色，摇晃点头的可爱表情，还有美妙的风铃声，既能吸引孩子不断伸手触碰，促进孩子的手部肌肉发育和听觉发育，也能当现代减压的物品，或者当居家摆设的工艺品。乐在好奇，为了点头不倒娃。